通过这个视频，我将和您分享如何用您喜欢的语言，在 vaccinefinder.org 这个网站上注册接种疫苗。首先，在浏览器地址栏输入 vaccinefinder.org， 建议您使用 Google Chrome 或者 Microsoft Edge， 您可以在电脑或手机上操作。当页面生成之后，在地址栏的右边，选择显示为字母 A 的语言图标。如果您在页面的上端没有看到显示为字母 A 的语言图标，您需要点击鼠标右侧键，从菜单里选择 Translate to， 选择您需要的语言 Simplified Chinese 或者 Traditional Chinese， 点击 Translate， 您会看到屏幕显示的是您需要的语言。您在手机上也有同样的选择。找到您需要的语言后，点击查找 COVID-19 疫苗，输入您的区域号，选择您希望接种地点的距离，然后选择您喜欢的负责疫苗接种机构，然后点击查看有效预约时间。有一件事情请您记得，在您选择的疫苗接种机构网站上，您需要走以上同样的过程。请记住，翻译文字不是十分完美。如果您有问题，或者您需要帮助上网注册，以便在费郡卫生署的诊所接种疫苗，请您联系疫苗电话中心，电话号码是703-324-7404，或者发电子邮件到 ffxcovid@fairfaxcounty.gov。 请记住，和病毒作斗争需要我们每一个人的参与。请加入进来，今天就注册，谢谢您。